第211章，驯服。被称为薛的这个男人看着他，然后冷冷说道，你既然知道我是谁，那么就应该知道怎么做。我问你，阴灵是不是就是鹿？我看见吊死女鬼被吓得顿时就像是要散掉一样，然后我就听见他的苦苦哀求，薛大爷，从来就没有您猜不准的事儿，既然您已经猜到了，就不要再来为难我们这些孤魂野鬼了，我们也是身不由己呀。薛听了之后只是冷冷地看着吊死女鬼，她好似只是一个看客一样。吊死女鬼声泪俱下的话语完全就入不了她的耳朵，然后我听见她说，既然是孤魂野鬼，不好好待在庄子里，就是有害人的心，无论死得冤也好，死得其所也罢，人死即灯灭，生前的事就与你再无干系，何苦连累自己的阴魂在因果中徒添是非罪孽。吊死女鬼哪里敢瞒着薛，甚至连一点小聪明也不敢耍，而且我还注意到她惧怕鹿到一种什么样的地步，甚至都不敢喊出她的名字来，只是说她设坛做了一个招魂台，他们这些孤魂野鬼都被她招来，按着她的意思做事，哪里敢反抗。然后我就看见她将肩上的衣衫拉开，我看见她的肩膀上有一个四四方方的印记，好似一个刺青一样。他说鹿给了他们每人一个这样的印记，如果敢不从，他们就会从这个印记处开始像灰烬一样消散，虽然他们是亡魂，但是也惧怕消散，就好似人惧怕死亡一样。看见这个印记，薛就没有再说话了，问吊死女鬼说那个招魂台在什么地方。吊死女鬼说就在村口桥头，我听了惊呼说就是我们村里的招魂处。薛看了我一眼，点点头，然后朝吊死女鬼一挥手说，你去吧。吊死女鬼哪里还敢停留，匆匆说了声多谢薛大爷，然后就一溜烟不见了。小黑看着吊死女鬼离开，轻声叫唤了一声，薛听了说，黑将军，你还不能走。我看见小黑听了头就垂了下去，然后又是一声叫声，薛也不管他，他说，你重新认主，我就可以放你走。然后我看见小黑忽然站了起来，然后他脖子上的铃铛就一直响个不停，然后薛说他知道了，于是就伸出手，我看见小黑很是乖顺地走到薛的手旁边，然后薛就把他脖子上的铃铛给解了下来，但是这回我却并没有看见小黑像一只死猫一样立刻不再动弹，我看见薛扒开了小黑的毛发，然后说原来是这样。然后薛说他可以帮他，但是他需要认我做主人，然后薛指了指我，可是我却发现小黑似乎看不到我，然后薛让我把家堂上供着的那个盒子取下来打开，把里面的东西拿出来。我看了看奶奶，奶奶自始至终都没说话，只是任由薛指挥，我于是上前去将盒子从家堂上取下来，把金布掀开，只见里面是个朱红色的盒子。我把盒子打开，盒子里面是一团血红如血的玉，薛也没看我，只是让我把它拿起来，它有一块拳头大小，模样有些像我在阎罗图上看见的鬼印，于是我抓起可以用手握住的部分，把它拿起来，拿起来之后，我看了看底部，那里光滑如剑，什么都没有。然后薛让我聚神收气，把印章的部分盖在小黑的脖子上。这时候薛已经用手给我划开了一个区域，我说就这样盖下去就可以了，薛点点头说是的，于是我就朝着他划开的那个印记就这样盖了下去。就在我盖下去的时候，我忽然觉得耳边隆隆作响，好似打雷声一样，同时还伴着鬼哭狼嚎的尖叫声以及各种灵力的惨叫，统统都在我耳边炸开了锅，我的意识也好像跟着模糊起来，眼前是个什么情况我根本就不知道，直到薛唤了我几声，然后告诉我说可以了，我这才回过神来，回过神来之后只觉得周围还是那样，什么风声嚎叫声惨叫声统统都没有，只是我的幻觉一样。我疑惑地看着薛，薛说我还没有能力用这东西，所以以后不要轻易用这东西，至于原因神奶奶已经和我说过了，我知道是怎么回事。我把这块血红的玉收起来包好，重新供在家堂上。薛松开了小黑，小黑脖子上的铃铛被解开之后看着更神奇了一些，他立刻就到了我腿跟前，却不像以前那样蹭我的裤腿，而是在我的脚边绕来绕去。薛说我以后就是小黑的主人，我可以任意使唤他，有他在身边
就不用担心会有恶灵赶再来害我。我听见薛这样说，于是就问了声说，那么鹿呢？薛说，虽然小黑已经不受鹿控制了，但是他还无法和他对抗，所以我自己还是小心一些。然后薛告诉我说，小黑叫黑将军，专吃恶灵，我看见的那个铃铛应该是鹿给他系上去的，这个铃铛能把恶灵收在里面而不被小黑给吃掉，这应该是他控制小黑的一种方法，只是从今以后他已经不是小黑的主人了，也无法再指挥小黑做任何事了。说到这里的时候，薛说，我是小黑的第一个男主人，因为小黑的主人从来都是女人。问起原因，薛只说可能和小黑的喜好有关。因为小黑的出现和吊死女鬼的这些事我们弄到了很晚，后来奶奶招呼薛上去楼上睡了，我则在楼下逗小黑玩。我发现小黑不再像之前那样喜欢被抱在怀里，而是更喜欢蹦过来跳过去，最后我耐不住他的活泼劲，想起猫是夜行动物，于是就和他说他自己出去玩吧，不要惹事就好。小黑听了一溜烟就窜进了黑暗中没了影儿。我问奶奶，这个薛到底是什么来历，在寺庙里看到的那些死人我没敢说。奶奶说，他虽然一直去那里，但是从前都是一个老僧，不知道这回为什么换成了他。奶奶说，他来之前他心上也有些忐忑，直到刚刚他才知道这人很不简单。原来是这样，奶奶让我也快去睡，等明天他还要到新家去帮我看看。我于是听了奶奶的话就去睡了，这一晚很平静，小黑出去之后就没再回来过。还是等我早上起来洗脸的时候，忽然看见他出现在墙头上，然后就又没影了。薛和我说，不用担心他，既然现在我是他的主人，他就不会害我，他随时都会在我身边，只是我看不到而已。听薛这么说我就放心了。我和薛来到新家，母亲和父亲早知道他在老家，但是奶奶不让他们来，于是他们也就在新家干等着。薛还是老样子，进门之前就停住了，不过这回他没看大门，而是看了一眼门前的空地，然后才说，阴官正对大门，预示着家里将有丧事，只等起棺出殡，阴官和阳官合成一体。我自然知道薛说的是什么，我见过郑老秋坐在门前棺材上的样子，听薛这么一说，顿时惊得说不出话来，他的意思是说我们家要有人去世不成。他说完又看着大门，然后说，门朝西北，吸收木阴之气，也就是太阳落山时候的那股子阴邪气，所以黄昏时有邪祟盘踞。然后他看了一眼房子周遭，才说有人帮我们驱散过。听他这样说，我们不得不说这真是神了，这些驱散的痕迹正是沈奶奶看出来的，然后让先生做了局弄的，而他只是一眼就看出来了。他然后走进大门，只是才跨进去一只脚就停住了，然后我看见他忽然把目光移向了大门边上的浴室，我看见他短暂的迟疑之后走进了大门里面，只是从门外到门里他只走了一步，就是跨进来的这一步就没再动。然后我听见他说，从门外进来，七步有煞，十步有邪祟，百步之内必有祸事。我们全家人的目光都聚集在他身上，然后我就看见他走了七步，七步刚好走到浴室门口，而且刚好从门口可以看到浴室里面的情形。他站着没动，看了看里面，然后问我们说，浴室里面以前是不是挂着一面镜子？父亲说是的，浴室就把后来出事把镜子砸了的事说了。他只是听了，神情依然是那种冰冷，也没说什么，于是就将目光从浴室移开，而是让奶奶拿一根蜡烛来，然后就将蜡烛粘在了他站着的地方，而且点了。他也没说为什么，我们也没敢多问，他于是继续往前走，又走了三步。他停下来的时候，我已经看向了奶奶他们，因为他站着的地方正是我们挖出过空棺材的地方，也就是奶奶埋了铜狮子的那里。他也让奶奶拿了一根蜡烛点在哪里，就往屋檐下走。这回他走的就很随意了，似乎并没有再数着步子。来到屋檐下的时候，他忽然转身看着院子里，然后才说，院子呈烧鸡形状，木阴之气入门之后盘踞滋养邪祟，南面围墙挡住泄口，于是木阴气流转回旋聚集在浴室门口，恰好那里有一个通口，于是成了整个院子里的一个地煞口。
他说完又说，地煞扩散而出，正好滋养十步上的这个邪祟，于是成一个风水死局。邪祟不容有人破坏这个局，会保护你们，但是为了得到煞气，也会害你们，要破这个局。家里必要见血，不为别的，只是因为一个亡魂一条命，算是给邪祟献祭。薛说的和之前的说辞完全一模一样，而且更详细，让我们所有人不得不佩服。他说到这里的时候，眼睛依旧停留在院子里，然后忽然看向了墙角那里，说这些都还是其次，真正的问题出在那里。说着，他就用手指着东南角的墙角说。